圣教一清大学所有全是同修，我们合掌恭念开经偈：易经心法妙难闻，百千万劫今重现。我今勤习诸妙法，愿此功德皆回向。南无鬼谷先师王禅老祖。各位唯心贤士，各位十方善知识，本唯心圣教教主，就是无量寿妙智圣王禅老祖大天尊。啊，王禅老祖他是上界的仙翁，他在世间应化普度众生。最赫赫有名的就是在战国时期合纵连横，这个智慧现在被世界各国都在应用，四农工商百业都离不开合纵连横的智慧。所以合纵连横在西洋宗教，耶稣他被钉在十字架上来拯救众生，这个事实质也是合纵连横。那我们合掌相互尊敬，合起来为十，也是合纵连横。手一抱拳合起来也是死，也是合纵连横。我的眼睛看出去和耳朵听到了也是合纵连横。所以合纵连横，我们一般政治家把它看得非常高境界，没有错。事实上我们每一位众生，上住王侯将相化，下住宦夫走卒，日常生活起心动念也是合纵连横啊。所以鬼谷子王禅老祖道教慈航降下来为众的横的天下太平，也是合纵连横的真实意啊。所以鬼谷先师王禅老祖啊，他的智慧没有办法用一般人的思维来做深入的了解，更没有资格来批评。历史人物有人批评鬼谷子是阴谋家，那是没有智慧的人才会这么讲。但是阴谋家若是你一个有修为的人物，对他尊号为阴谋家也是无可厚非。为什么呢？若是有修行的人对于鬼谷子的阴谋家，他正在告诉我们如何从地狱里面
找到解脱之道。若是有政治人物啊，官员们来讲阴谋家，那就不对了，意义就不同。所以鬼谷先生王禅老祖道家师行34年哦，将中华文化道统一一的借由各种不同的因缘来阐述，让我们了解到一切万法在心，万法为心，心不离万法，心包容的万法，人被万法所包容了，我们的灵性是包容万法，这即是大道。所以鬼谷先生王禅老祖才传了这一部安心真经。鬼谷先生唯心正教安心真经，安顿了我们的心，我们心能安了，我们在世间上的烦恼会减少。人在世间上就最怕烦恼，烦恼的根源在于没有智慧，在于贪，很容易动怒，然后接着是没有智慧啊。所以王禅老祖道家慈航为天下太平一大事而常驻世间，所以我们在这里勉励所有唯心贤士同学们，我们要感恩，我们要知恩感恩和报恩啊。那么现在我们继续来看经文。唯心圣殿供奉弥陀啊，世人的本尊左供王禅，右供观音，四名各有真禅。大如金仙鬼谷先师王禅老祖，中华圣贤尊号至圣。所以王禅老祖在中国5000年来被尊称尊号为至圣。啊，孔子他是至圣，也是中华圣贤。所以鬼谷先师王禅老祖被中国历史以来尊奉为至圣的只有一位。至圣也等于佛家啊，这名相就佛佛啊，在西洋宗教家为上帝。所以我们要懂得这个道理的时候，我们自自然然会心安，增广见闻，不会被一切烦恼所束缚啊。那么当下性我们唯心圣教一经大学是养贤蓄才证明育德，高尚其志天下太平，是培养所有有缘的人啊，都能成就为王禅老祖的化身，
圣身和法身的至圣。各位唯心贤士，各位死亡善知识，每个人从天上界投胎转世到世间上来走一趟，若是有修行的人，就会开启我们内在的智慧本能，在世间依照自己在天上界的本愿，在世间成就一番事业，普利人天。我们从7353年前的当下，伏羲氏族一化开天，女娲氏族再化辟地，人力其中，万法生成。伏羲氏族的先天八卦是空性的，遍满宇宙虚空，双法界都离不开空性，离不开伏羲氏族的先天八卦的功德天。而女娲九天玄女的后天八卦，九宫八卦为用，非法非非法亦非法，法无定法，三元九运一直在运行着，20年一个轨迹，180年一个周期总圆满，上中下三元，180年，这个轨迹的运行，都是非常的奥秘，所以我们有九天玄女，这是女娲氏族在化辟地，开发出九宫九星。发现地球周围有九大行星在运行着，这个即是真禅啊，这后天八卦为用，我们人来世间上，先天就是我们的空性，先天为体是空性，后天为用就是我们的环境，我们的人，我们的思想，都是后天为用啊。所以有先天必有后天，有后天必有先天而来。所以伏羲氏族的先天八卦为至圣，女娲九天玄女后天八卦三元九运的运行，这个妙法，法无定法，三元九运在告诉我们，提醒我们众生在世间上，我们还是会受到我们的立足点的空间和时间会转化我们的人生吉凶祸福啊。所以后天为用，
女娲氏族也是至圣。啊，接下来我们的皇帝轩辕皇帝，人文出祖，神龙炎帝是一龙出祖，一个非常伟大被我们政治的污蔑啊，把他写为魔鬼的。我们的老祖宗九黎蚩尤帝族，他是工业的至圣，我们现在都在享受的工业的文明，结果我们在骂自己的老祖宗是魔鬼，非常不孝。尤其大陆同胞各级领导一直在批斗蚩尤老祖宗他是魔鬼，事实上他们每天所享受的现代科技文明都是蚩尤老祖宗留给我们的祖祖孙孙来享用啊，结果我们还在骂老祖宗是魔鬼，真是不孝啊，会遭受天谴啊。若是中华三祖文化在大陆不及早把他三位老祖宗平衡起来，平衡的供养和礼敬的时候，难保中华民族不会灭掉。哦，这个即是真理啊。所以本人在2001年增添华族到了云梦山，然后转到河北省涿鹿中华三祖堂去寻根追根溯源，把中华文化的法脉一一的加以研究。所以当时我们成立了台湾鬼谷子学术研究会啊，有秘书长黄宏石率领大家一起寻根追根溯源啊，也请政治大学教授黄教授春枝女士一起帮忙将中华文化道统祖德流芳追根溯源万年归心啊，一一的啊把它归纳汇整，才发现中华民族五千年来为什么那么多的战争，3762次大小战争分化出15615姓氏，这是有原因的，这是我们后代祖孙们五千年来不知根源，只为世间的名利而发动各种不同朝代的战争。这个恶国每个时代的后代祖孙们都会去尝试，真是可怜可怜可怜的中华三祖儿女们，应该觉醒的时候，当下性现在中华民族有14亿人民，当下觉醒，当下都能成就为至圣。学习台湾黎明，演播星空妙地线。
卫星显示，各位死亡善知识，中华三族皇帝炎帝蚩尤帝，我们应该尊号为至圣。你挖伏羲氏族，我们也应该尊号为至圣啊，包括我们的仓颉公创造文字，他也是至圣啊。仓颉公的创造文字是有他宇宙调和的法则，所以也是至圣。中华民族终焉在河南，在河南省有十圣，有十圣啊，其中一位最伟大的至圣就是唯独先师王禅老祖，最伟大的至圣。再来茶叶，茶圣陆羽先师，他是茶圣。药圣孙思邈啊，有十圣，九圣为杜康。啊，所以河南除了有十圣，只是在历史上他们都默默的在啊，开发人类的各种不同的智慧，又有如释迦牟尼佛，他有十大弟子，就是十圣，这里面都有很深的禅机耶。那么当下我们维新圣教的教主王禅老祖，我们历史以来都尊他为中国至圣，就是鬼谷子王禅老祖。鬼谷先师王禅老祖为中国的至圣，在人道鬼谷子为至圣，天道神道鬼谷子是大罗金仙上界仙翁。啊，王禅老祖在太极天儿的天龙教主，掌管地球九大行星的运行、生灭、吉凶祸福、了若指掌。所以王禅老祖在道教慈航，在台湾34年来啊，默默的帮助多少的人转危为安啊，帮助了多少家庭由乱到平安。所以我们尊号王禅老祖为至圣，千尊万切，我们应该礼敬啊。王禅老祖天上界为大罗金仙，在当下21世纪的当下，是世界和平消灾化解大天尊啊。在33年来
王禅老祖运用大智慧帮助地球消灾化解无量数，过去我都讲得很清楚了，而且更是中华民族五千年来列祖列宗三祖到现在来发生3762次大小战争的恩怨情仇，所以我们在啊仙佛寺这个天坛的后面，我们竖起了一座消灾化解大天尊啊，世界和平消灾化解大天尊就是王禅老祖，在33年来很多很多的人间浩劫，王禅老祖带领着维新圣教维新弟子们大家一起本着为国修道为民祈福一起来成圣成贤成就为大智慧者，他们一直在赞叹的王禅老祖是中国至圣，王禅老祖开示我们依教奉行依法修行，我们所有维新贤士也可以成就为中华圣贤中国至圣，所以鬼谷先师王禅老祖的慈悲心量之大不是一般人那么狭隘，都一直认为至圣只有我某某人才是至圣，不是这样啊，而是传道传法大家依教奉行依法修行也可以成就至圣啊，所以王禅老祖的心量之大不是一般人所想的那么狭隘，不是所想的小小的阴谋家啊，所以我们身为维新贤士弟子们我们要多修行修真禅，你才会体会王禅老祖为至圣啊，然后道教慈航也是在成就我们维新弟子哎，能成圣成贤呢、啊。啊，我们都能成为至圣，所以当下圣贤给我们一个贤士果位，贤士不简单啊，既然大家都有缘进入贤士的果位来了，我们就应该坚持好好修行来成就至圣啊，所以成就号尊尊号为至圣，每个人都能成就至圣我心愿已满啊，各位维新贤士、各位双善之士，当一个人在世间上潜能大智慧还没开发出来的时候，
我们也不要去瞧不起他人。我们要礼敬每个人内在心灵那一位圣灵，他本身就是至圣，所以未开发出来的时候为凡夫，当开发出来的时候为圣人，自古以来不变的真理啊。社会上很多瞧不起他人，到最后来自己落得潦倒的时候，被他人来帮忙和救济的，往往都是你过去最瞧不起的人来帮你最后的忙。他们也不计较，也不记恨，还是很乐意的来帮我们。所以王禅老祖开示我们，不要与众生结冤仇，不要与烦恼结冤仇。所以王禅老祖开示我们，唯孤子就是每个人内在心灵所潜藏的那一个真理的性圣灵，是为鬼谷子人人都有。有着释迦牟尼佛他说人人皆是佛子，同样的道理，道家所尊称的道子也是一样，名相不同，灵性相等，这是非常重要的基本理念。所以我们在世间上每一个人都能成就为圣人，而成就圣人的方向有士、农、工、商和百家，皆有至圣。比如荷兰有十圣，其中陆羽、茶圣、本维新圣教，在台中道场有圆义法师田立伟所带领的我们一位黄贤士，啊，成立了维新茶道班。啊，我们中华花艺协会理事长黄小姐也是我们的维新弟子，就担任茶道班的老师。他的茶道对于茶的生命源头都有相当相当的参悟，所以我们成立茶道班在台湾有五个道场，啊，高雄道场、斗六道场、台中道场、大环寺、啊，安心道场，然后宜兰道场也有，台中道场总共七次。茶道是安心的一个法门之一啊，所以我一直勉励我们的随心闲事各界同学们，你们可以来参加维新圣教的维新茶道班，
啊，自己可以陶养心性，从里面去参悟出山河大地的孕育万生万物他的功德天。所以当我们悟了茶它的里面的内涵珍藏生命的时候，当下性你就是陆羽的化身，就是茶圣了啦。那么相对我们鬼谷先师王禅老祖妙智圣，王禅老祖传授天文地理、风水易经、无字天书、传播学、消灾化解，让百业兴发，我们维新圣教所有维新贤士法师讲师文都很诚心坚定的信心而来修持法门，而这个即是至圣的第一步。而且王禅老祖历史以来只把他尊号为至圣，当下21世纪鬼谷先师的消灾化解、空中妙游，所以王禅老祖本人尊天啊，尊号王禅老祖为妙智圣。妙是空中妙有，而不是无中生有。妙即是修行的最高境界，成就的上圣心法为妙，空中妙有。智圣是开发每个人过去无量劫百千万年来在世间上修行累积的智慧在心里，我们依法修行、依教奉行而成就了妙智圣。那你怎么修行？除了我们懂得易经八卦以外，要进一步依照经典啊，勤诵勤悟来修行的时候，那我们每个人即刻顿悟的时候，我们的号尊号为至圣啊，这是真实不虚的真理呀。各位维新圣教、维新贤士及各位十方善知识，当下21世纪，世界和平、消灾化解大天尊，即是无量寿妙智圣王禅老祖大天尊。好，王禅老祖法相圣相，应该供养在各位的心中。
啊，应该我们要礼敬，共同来成就为妙至圣。所以维新圣教功德基金会，我们要将教主王禅老祖的圣像，将它塑造在人人的心中，除了无形的心中以外，我们要建设一座王禅老祖圣像，高24米的铜狮像。啊，立在台湾的中央，保佑台湾，保佑地球，啊，保佑所有的人民消灾化解。所以我们要建设24公尺的老祖圣像，当然要花很多钱。我也希望我们维新贤士同学们啊，随缘来布施来供养，我们一起将王禅老祖的圣像树立在台湾的一间大学，保佑台湾平安，保佑中华民族团结和谐，保佑世界平安消灾化解。啊，若是有人花心供养布施，随顺因缘，我将会送一座这个消灾化解大天尊，啊，这一个碑文很漂亮的，啊，送给各位，上面是世界和平消灾化解大天尊，供在家里任何一个地方，王禅老祖龙天护法、72天师护法，将在家中护念的各位，而且这里面有啊，这个有八卦啊，这一只呢，从图上来看啊，这个八卦啊，这个呢，这一只碑文啊，后面整个历史的源流，咱们做了一个台座，这个台座很庄严，所以说是我们维新贤士同学们啊，花心啊，共同起见的时候，我将会送一座给各位维新贤士十方善知识，作为纪念，也作为感恩你们为地球、为台湾、为两岸、为世界人民所做出的贡献，大家共同来成就王禅老祖在世间。王禅老祖上界仙翁啊，王禅老祖消灾化解大天尊，大慈大悲大德大仁啊。所以我们修行研究圣法，
我们要有宽广的见地，不要用一直很狭隘的自我意识啊，那么多的疑心疑神疑鬼，哎呀，我这个钱他会不会弄得放在口袋里面，那么若是有烦恼的你就不要布施，很简单的道理啊，人死了也没有带回家哦，所以我们要留下来的这是守护的地球平安的妙法。所以王禅老祖他是妙智圣中华圣贤，我们尊号智圣，智圣是最不简单最难修了，但是我们唯心圣教了，所有唯心贤士都已经进入教文，从忠孝仁爱信义和平平心贤士，你达到平心贤士以后你就已经迈向至圣的果位，也是大罗金仙的果位哦，所以王禅老祖的慈悲道家慈航，目的是为了天下太平带领到我们所有这么多的唯心贤士同学们，大家依法修行，依教奉行，而大家学易经做人处事口安心，大家学易经修行道上可见性，大家学易经家庭圆满一条心，大家学易经国家社会定太平，凡是你悟到这一点了，我们要在这一生不要空过，我们一定要被我自心良心来尊号为至圣，那我们这一生就不会白走我们就养无愧天虎无愧地，将来成就为至圣王禅老祖大罗金仙以及佛的果位，祝福各位。